好，我们前一节讲到的是这个产能的重要性啊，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说，那如何做产能的这个分析。好，那当你呢改变你的这个产能的时候，有哪些考量呢？基本上呢，你可能要注意到，我们到了后面会分析哦，注意到维持这个系统的所谓的平衡，那就也就是说你要管理如何管理你的瓶颈的这个运作啊，后面会说明什么是瓶颈。然后这个bottle 这个字当然是瓶子啊 ，neck 是颈部的意思 ，bottleneck。然后呢，你在这个做产能的增加的时候，还要注意它的频率。也就是说呢，如果呢你太这个频繁的时候，你的升级 upgrading 它的有个成本，扩充需要成本，对不对？然后呢，当然如果呢你太不频繁，那你的产能跟不上你的需求的时候，那也会产生缺货的成本。啊，基本上呢，我们这边只是讲一个概念，那这个详细的数学分析我们在这门课没有教。那外部的这个产能的来源，比如说你可以把外包给你的这个供应厂商或是资源的厂商，那可以共享你这个产能。那当然有时候呢，因为你需求呢减少了，你必须呢降低你的产能的时候，比如说呢临时的减少，比如说一般常见的做法是减少工时，那甚至放无薪假。那如果呢你的这个景气一直不好的话，就永久性的这个缩编，比如裁员诸如此类的。好，这个我们看一个例题，决定了这个产能的需求。这个苏果这个公司呢产生这个生产两种味道的沙拉酱，沙拉dressing叫 Paul and Newman。好，我去查一下，刚好真的有这个牌子齁，可能做的刚好的吧，好去恰巧的。然后这个沙拉酱呢是可以这个罐装，像这是罐装或是袋装，就是这个比如说这个外面的这个素食或是超商卖那种里面是袋装的这个沙拉酱。那基本上呢你的这个产能呢跟你的劳动力的需求未来五年是什么样。好，第一个步骤呢你当然需要预测。这个预测呢你的这个个别的产品的销售量，这个在第十一讲会教如何做预测。那这是第一年，这怎么看呢？第一年这个单位呢，因为美国是包省千，所以它是以千当的单位，所以一千瓶，那所以这个地方是六万瓶。那 Newman 这个牌子的话呢就是 bottle 呢就是这个七万五，所以总共的总需求呢就是一万，这个哦，这对不起啊，这长得很难念，对不对？13万，应该是13万5千，这是使用这个英制的美制的这个缺点啊。我们习惯已经用万了，但是它这个也确实千哦，所以很讨厌。好，那如果呢，你的这个塑胶袋的话呢，是这个10万跟20万，所以总共的总需求呢就是30万，这个数字是这样子来的。所以呢我们如何生产这一些你所需要的罐装跟袋装的这个容器出来，这是我们的目标。所以你第一个步骤是要有预测。好，我们计算一下你的设备就是你的机器，劳动力呢就是你的员工的需求。那我们只看其中一种，它其他另外一个就一样，看罐装机器。它有三部机器，然后呢总生产数呢可以生产这个每一个可以生产这个15万，所以你的总生产数呢就是多少？各位特别注意到齁，这个地方是以千当的单位，很讨厌齁。所以以千的当单位的话 ,15 万就是150，所以这个地方是这两个数字而来的。然后呢每一部机器呢需要两位作业员，所以这个就是你的劳动力。所以呢你呢有三部机器，所以你的作业员有六位。啊，第一年的需求根据前一张投影片是135千，所以这个呢就是你的产能的利用率。你呢可以生产450千，但是你只需要135，所以你的产能利用率呢 30%。 那你的机器的需求是多少呢？就是 0.3×3步，所以需要 0.9 步，那你一共有3步，所以你的产能利用率呢是够的。那你桌沿的需求每一步呢是需要两个人，所以你总共需要 1.8 个人。我刚才解释过，就后面是一样，所以不重复。
好，所以根据这个计算呢，袋装机器呢它的使用率 24%， 好，然后呢机器的需求呢是 1.2， 劳动力的需求呢是 3.6， 所以基本上呢这个24呢是代表说呢小于 100% 是 OK 的。好，那灌装机器是一样，所以不重复。只不过你可以注意一下这个数字有几个这个重要性、Availability 可利用性。当你到第五年的时候，当你需求变大的时候，你的这个产能的利用率呢到了 94% 还是 OK 的哦。好，你的劳动力需求呢是 14.2， 你的机器的需求呢是 4.7。所以基本上呢在这个里面呢只要小于 100% 都是 OK 的，代表说你的供应量足以应付市场的需求。你看这个数字都是小于 100%。 那这个呢补充的 Excel 你按下去之后呢，如果你下载老师的这些档案之后点下去之后，它就出现这 Excel。 好，我们看一下。那 Excel 有什么好处呢？也就是说这个数字呢你不用自己算，好，你可以这样子，这个我们稍微说明一下哈。 D11 是在这个地方，然后乘以 1000， 然后除上 G14。 为什么 G14 是由于前面加一个星号， G14 是在这个地方，因为呢它是要利用所谓的绝对参考，就是说这个地方是 G14， 然后这个地方也是 G14， 有没有看到？但是呢这个地方呢是 D11， 这个地方当你拖移过来的时候就变成 E11 了。当你这样拖移过来，它就自动变 E11F， 然后对 G， 然后对 H。 那你可以注意到呢分母的地方永远固定不动，所以你要用一个两个弦的符号给这个栏位给它加起来，它才会固定不动。这个呢称为绝对参考。好，然后呢前面会动的这个称为相对参考。好，所以这个是一个 Excel 这个一个非常重要的基本的观念。那 Excel 非常方便，各位同学可以研究一下这个。那当然在上课中你可以利用这个上课的时间问老师这个怎么使用。那要注意的话呢叫产能缓冲，也就是说呢你超出需求的部分在这个里面是正值，所以这个缓冲有 6% 的这个缓冲量。